孤独是独居常态，而我却是个例外。经常有人问我，独居这么久，晚上下班你一个人都干啥呢？其实到了现在的年纪，相比约会和饭局，我更喜欢和大宝在一起，到家先来一杯喝的，放空一下自己。最近有点胖了，晚上就不吃了吧。休息好，洗个澡，换上我新买的真丝睡衣，上面还绣了我的英文名。今早上妆发现有点卡粉了都，今天要敷面膜了。新冰吧好看又实用，还有个小的冷冻室。大宝表示他也很喜欢，为了表扬大宝，奖励大宝一口冰淇淋，还要处理一下白天没有完成的工作。忙完准备看会儿书，去冰吧里接一杯红酒，点个桂花味的香薰，氛围感必须拉满。晚安啦，宝子们。